表娘家外面的那个柿子树，挂满了柿子。这是我的车，这就是表娘家。表娘邀请我过来吃饭，那我就来了。那我们去看看。好，进来看看。大家好，我是波波。今天我们晒太阳下山的时候，遇到我家亲戚表娘了，然后他就邀请我们到他家来玩。然后我们来看看现在农村的房子是个什么样的情况。这个是我们这些地方农村杀了猪以后，每家都要晒香肠做腊肉。你看，晒了这么多香肠。我们从这个院子过去，这个院子过去，然后看看我表娘做什么给我吃的。这是一个厨房。表娘，今天我们吃啥子哦？吃鸭肉。吃鸭肉啊！哇！我还在这儿啊！哇，好安逸哦！这就是我表娘。这个就是农村的大锅大柴灶，你看这么大。表娘，我觉得厨房好大哦，哥。真的，这个厨房太甩得开了。农村都完事嘛，小那个不成。他们昨天刚杀起，我们没在屋头，他们刚不今天在那称称。但是今天早上买我就。给他付钱，哥。就关键那个。表娘，这个是啥子东西哦？哪个？阿哥啊，你脑壳上那个？哎呦，他们给的那个，也没心用了，点儿也没心查弄了，就那个，那个。净水器哦，净水器嘎。啥？哦，这个净水器贵哦。啥？得几就30千。那这个我才买成1000几。哦。他们也没心那个改呀，我觉得还是要进。没心换，没心别换那个，里头那个滤网这个换，然后头就找烂了。哦。那要给滤网换去了，不然。反正还是想哪天没来电了，不会去电了，就这个。这个是煮的香肠。哎。哇塞！几年的时候修的？他是2003年才整的。哦。2003年他是整的。哦。现在芭蕉榉这边好多枇杷哦，嘎。哎，确实，我几乎都是我感觉是枇杷。现在枇杷都开始出来了，嘎。哎，出来了，我们这是啥？我要今年是枇，我今年是番茄才有。他们家人就在这番茄。番茄也出来了。出来了，我们今天就摘番茄，那要你来几个？哦。这啥个番茄？你说就是要这么大一口锅。你可以给他整。然后这些每家都有一户，它都有一个晒台。这个1楼就是住人，2楼也是住人，但是2楼还可以晒东西。那我们上楼去看看吧。你看，这个就是楼梯，往这上面走过去，看看。这就是当地农村的住房，几乎都差不多。然后这上面就是个晒台，因为离的太阳特别好，所以晒了什么辣椒啊什么之类的。你看，这阳光也特别好。这上面有几个住房，然后这个树，这个就是芒果树，最大的芒果树，这种是家栽的那种。然后我们从这儿望出去，你看，站在2楼的晒台望出去。是成片的果树和田地，龙走山脚下的芭蕉榉，它的光照时间特别长，水源充足，有马鞍山水库、芭蕉榉水库，还有三角塘、野鸭塘，这里生活的人真的感觉特别幸福。干饭了，今天吃点啥？今天工作累死我了，要吃点爱吃的。干饭了，今天吃点啥？有没有人请客？
我发个朋友圈问问啊。干饭了，干饭了，今天吃点啥？干饭了，干饭了，今天吃点啥？干饭了，干饭了，今天吃点啥？今天工作累死我了，要吃点爱吃。